枇杷还没熟，先被鸟给吃了，哎，可惜了。不过幸好我认识一个鸟类观察学者，可以请他过来帮帮忙。走走走，马爷，到楼下来看小鸟不啦？我去，黑狗挡道！马爷，你告诉他，好狗不挡道。也不起，也不起。走吧，咱们接着去看小鸟。来，马爷跳过去。哎，马爷真乖。马爷，你看啊，这么多枇杷，好多都被鸟给啄了，太可惜了。哎，小鸟，我去，说曹操，曹操就到。马爷，你在这好好的看着他们啊。马爷真棒，马爷，你在这好好的看着，我回去给你拿点好吃的下来。记住，一定要看好小鸟啊。给马爷带了块鸡胸肉，好好的犒劳一下马爷。耶，马爷呢？怎么又不见了？马爷，马爷，这跑哪儿去了？嘿呀，我让你看小鸟，你跑这来看鸡干什么了？啊，这是鸡，这不是大鸟，怎么还记得大鸟呢？哎呀，这孩子没救了。